当地时间2024年7月24日，巴黎奥运会中国之家在法国巴黎所罗门罗斯柴尔德公馆开门迎宾。国家体育总局局长、中国奥委会主席高志丹、中国驻法国公使陈立、驻体育总局纪检监察组组长席华、国家体育总局副局长、中国奥委会副主席周进强等出席开门仪式。奥运三米跳板冠军何冲、奥运冠军前中国女排国家队队长惠若琪也出席了此次开门仪式。随着中国之家卷轴缓缓展开，嘉宾们手持印章在卷轴上前印。与此同时，中国之家的大门也正式敞开，迎接来自世界各地的宾朋。中国之家是中国奥委会为中国体育代表团参加国际综合性运动会设立并运营的综合性服务设施，为加强中外体育交往搭建了良好平台。嘉宾们参观了中国之家主题展览，观看了大量展示中国健儿辉煌的奥运征程的珍贵实物和照片。2024年是中法建交60周年和中法文化旅游年，巴黎奥运会中国之家列入了2024年中法精品人文交流活动清单。此次展出的雕塑作品、名著书籍、珍贵照片等，充分说明了中法体育交流拥有深厚的历史渊源、丰硕的合作成果和良好的发展前景。巴黎奥运会中国之家的运营时间为2024年7月24日至8月10日。广大体育爱好者可以通过中国之家微信公众号和小程序了解中国之家动态，给中国之家留言或预约前往中国之家参观。欧洲卫视巴黎报道。